贝和蔡阿嘎时常透过社群网站分享生活点滴。28日，李贝在 IG 上传童年照，可以看到小时候的他瞪大眼睛，对着镜头露出灿烂的笑颜，五官和现在相比几乎没有差异。网友看蔡桃龟的照片，可以发现桃龟完全遗传了他的眼睛、鼻子和嘴巴，就连古灵精怪的氛围也十分相像呢。关于自己的童年照，李贝透露这是妈妈前几天找到的照片。感觉自己小时候也是一脸皮，还以为看到贵哥，超像的对比让不少网友惊呼根本一模一样，基因太强大了啦。